哇，太震撼了！我的妈呀，怎么这么多牛啊？我这么多人，哎呦喂，有那么多人喜欢来北京。看牛马还得是深圳。从8个小时到12个小时2班倒，这不是进步，这是对劳动者的辜负。让我们工人打12个小时工才能回家，这不是奋斗，这是妥妥挤压我们属于自己的时间。老话说的透彻，身体垮了什么都白干。可是有些工厂为了赚钱，硬让我们工人干满12个小时才能回家，甚至还要加班，并且24小时在工厂里面2班倒轮轴转，工人一个月要干330多个小时。甚至有的保安要加班到400多个小时，比原来多干了100多个小时啊！谁能扛得起这种高难度？就算现在20块1个小时，一个月累死累活也就是6000块钱左右。关键是还没有社保，企业省下的成本又是谁的血汗钱呢？大家好，欢迎来到看大陆节目，我是美玲。近年来，越来越多的北上广深的年轻人开始在夜深人静时说：“太累了，我不想卷了，想回老家。”他们曾经怀揣着梦想来到大城市，希望改变自己的命运。如今呢，却发现现实远比想象的还要残酷。一位在北京漂泊的网友讲述了他的故事。现在是晚上的22点35分，刚才我刚把我们家小宝哄睡，而我的老公也刚刚下班到家。他进到我们卧室说的第一句话就是：“老婆，我快扛不住了。”我以前不知道程序员的工作强度这么大，因为最近这2天我老公基本上每天到家都是11点左右。网友说，前几天丈夫还带回一个消息，他们的哥哥竟然开口向他借钱。那是一个在他印象里怎么都不可能向别人借钱的人。突然间呢，像他们这种日子过得紧巴巴的小家庭开口求助，让他觉得真的是不可思议。据丈夫转述，哥哥前些年做生意欠了不少债，孩子都上初一了，家里没有房租，没有房贷，本该是轻松一些的，也没有想到这对看起来日子很宽裕的人会突然间张口借钱。网友还表示，现在普通人辛苦赚来的那点钱，往往只够维持日常开支，日子真的是挺难。还有网友表示，北京根本就不是一座城市，而是一座巨大的炼丹炉。在这里打拼过的人都像被火候十足的锤炼过，出来后多少有点圣斗士的气质。早上6点睁开眼，第一件事就是和时间赛跑，2公里步行到地铁站只是热身，换乘公交再转地铁，全程像在做有氧和力量混合训练。这里节奏从不等人，3个月连续单休，大家也能硬吃下来。每天往返4个小时通勤更是家常便饭。我一个朋友呢，从老家到北京来上班，为了说能省下房租呢，到通州租了一个隔断房，每天上下班呢都要花3个小时的时间挤地铁。那北京的早晚高峰的地铁人多的你脚都沾不了地，有时候呢被挤得你手机都拿不住。工作呢其实也不轻松，老板要求也高，有时候加班到深夜呢是常有的事儿。有次呢说为了赶个宣传方案啊，说连续3天呢只睡4个小时，即便说这么拼了，工资呢除去房租、吃饭和通勤呢也是所剩无几。你说在北京像这样的北漂年轻人真的太多了。全国一共有1400万在这个极端通勤，而北京呢就占了600万，将近一半啊。1个小时呢，就算极端通勤的话，很多北京的朋友都会笑了。1个小时算什么呀？2个小时的人大有人在，3个小时都不稀罕。我以前在市里上班的时候，从房山我们家到紫竹桥，大概单程就需要2个半小时，一天5个小时耗在路上。
我同事呢，有住在平谷的，到公司车程大概就是110公里，还有住燕郊的同事，单程就是70公里，但是他们过检查站那个排队需要很久。还有那个专家啊，就建议说让打工人尽量在公司附近租房。我真是笑了，你说这种人是不是已经脱离群众太久了？大家上班是为了给自己挣钱，又不是给房东挣钱。再说了，人家结了婚呢，啊，2个人的公司都离得远的，那又该怎么办呢？还有搞那些城市规划的人，咱也不知道人家怎么想的啊，这一片全是办公的，那一片全是住宅的，然后2片之间呢用那个什么高速公路啊，什么铁路隔开。他是不是可能觉得就是工作的人不需要住宿，住宿的人不需要上班？那还有网友拍到了这样的一幕：凌晨1点45分的浦东机场，一群人抱着电脑拼命的工作，仿佛生怕键盘停下来就丢了饭碗。你以为这是图书馆吗？或者哪家深夜的咖啡厅？不，这可是传说中的打工人深夜加班专区。机场甚至专门设置了工作专桌，充电办公一应俱全。我们再来看看地面上加班快车京沪高铁。网友调侃到，京沪线 G728 俨然成了南奴北调专线。这趟列车运送的可不是什么普通的乘客，全是牛马中的汗血宝马。我坐的这趟列车是从北京，然后到上海，是晚上7点到11点半。当时自己也是刚刚加完班吧，然后抬头发现整个列车基本上都是在用电脑加班的。当时感觉还是挺感同身受的吧，因为自己平时也挺忙的，在各个地方都有一些加班的这种经历，很难有那种所谓的松弛感。京沪高铁2000多的商务座一票难求，600多的2等座却是乏人问津。这趟列车运送的可不是什么普通的乘客，全是牛马中的汗血宝马。1300多公里，从上海虹桥一路飞驰到北京的南站，全程只在关键几站列座停靠，其余的全程略过，4个多小时就能把你从分公司运到总部，接着听老板发货。车厢里的画面也是很魔幻的，几乎人人标识笔记本和耳机，不是在改方案，就是在视频会议。PPT 翻译的速度和列车速度不相上下，有人甚至抱来小列表机，一边是列车飞驰，一边列印资料，连空气里都飘着 deadline 的味道。然而表面上他们是人们眼里的都市精英，平日里手里端着咖啡，身着笔挺西装，步伐干练又自信。可另外一方面是用健康换薪水，用整个人生的时间换一点生存的空间。很多人月入2-3万，看上去是光鲜亮丽，其实房贷、孩子的教育、日常开销早已让钱包见底了，能留下来的不过是个零头。收入越高，花的也越快，10年拼下来，真正属于自己的积蓄却是寥寥无几。有人打趣地说，上海其实可以大致分成3类人：辛苦打拼的牛马，靠手段取巧的骗子，以及强势夺取资源的强盗。这3类人呢，恰好对应着这座城市里截然不同的3种挣钱方式。第一种呢，就是最底层的牛马，出卖自己的体力和时间，操着卖白本的心，赚着卖白菜的钱。这类人呢，赚钱很辛苦，发展呢却是线性的，基本上一辈子看不到什么大钱。20岁开始逐渐往上走，一直到40岁的时候爬不动了，开始走下坡路。40岁的时候身体好，时间多，就可以加班熬夜。那40岁以后呢，挣钱会越来越困难。那第二种人呢，就是骗子。那行骗的方法有很多，他们最常用的就是把自己包装成什么专家。博主指出，这些专家型的骗子就不一样了，他们靠营造权威感来收割信任，越是年纪大、履历厚，越容易让人信服。还有的骗子更会玩，把自己项目摆出来，吸引别人加盟。这类玩法就是常说的招商加盟。而要混到这第3种人的级别呢，通常是顶级大佬，也就是强盗。他们的套路就是，不管你把钱锁在柜子里，还是发现了一个能赚钱的门路，都要先遵守他们制定的规则。钱在你手里，但他们要收钥匙费；生意是你的，但要拿到他们的通行证。而当下的就业环境对底层牛马们也是并不友好。有人抱怨说，2025年上海找工作简直成了最新的死法。到底是谁在上海找到了工作？这几天面试我真的是心力交瘁，每天上午一个面试，下午一个面试，比备孕还勤，一直播种没有任何结果。面试完呢，问什么时候出结果，都说这1-2天会通知你的，3天之后了无音讯。今天发消息一问，不好意思，可能不太合适。不合适你怎么不早说？我现在都不想去面试了，感觉就是被人刷 KPI 的。这些 HR 们，你们有没有心啊？大热天来回坐地铁，至少通勤3个小时吧。
晕倒。还有更夸张的，过去了又变成销售，从单休变成双休，工资简直不是大打折扣。昨天面试的跟我说，1个月2600块钱都不一定有。牛马们注意了，再不努力，恐怕保洁员都考不上了。上海一个乡镇招聘保洁员，给当下的牛马狠狠地上了一课。本来以为随随便便就可以去扫大街，想不到一般人还真干不了这个活。保洁员都是外包的，男的要求50岁以下，女的要求45岁以下，并且要是当地户口，笔试加面试才能正式上岗。这不就是妥妥的考公考编的流程吗？招聘的人说了，目前是供大于求，只能用这个办法来选拔人才。一位在上海工作的网友，每月房贷2万1，孩子课外班是8000块，父母慢性病药物3000块，家庭月支出超过4万元。还有网友之前是位程序员，在大厂工作，年薪50万，但被裁员后只能开滴滴来维持生活，每月还要支付1万2的房贷。对他们来说呢，现在生活压力倍增。还有网友分享，她36岁的程序员老公，晚上12点钟还在对着电脑写代码。老公在一家网际网络大厂做前端，工作节奏特别的紧，几乎没有空隙，每天不到7点就得起床，平均睡眠只有5个小时，常常是坐着早班车那2个小时补觉，妥妥的牛马代表。为了让他能够吃上热乎的早餐，妻子也是得跟着起早。网友表示，在上海有哪份工作是不辛苦的？有哪份工作能轻轻松松地赚到钱呢？网际网络虽然是压力大，可收入在很多行业里还算是体面的，不用风吹日晒，冬暖夏凉，每月工资按时发放，公积金也按上海的封顶标准缴纳，公司还有补充的公积金，一个月加起来能够有8800多块。放在如今的大环境里呢，多少人因为业务收缩被裁员，连日子都难以为继。丈夫公司忙成这样，换个角度看，其实呢也是一件好事。辛苦呢是难免的，尤其对30多岁上有老下有小的人来说，最怕的就是不忙，而是突然闲下来，那往往意味着要卷铺盖走人了。他们的邻居就是个例子，年前被裁的后端程序员拿到11万补偿，半年过去，工作还没有着落，每月房贷得还，上有老人下有孩子，那点补偿早就花光了。另外，广东情况同样是不容乐观。2025年失业潮到底有多可怕？在广东生活的人最近都能真切地感受到，大环境的低迷已经是摆在眼前的事实，失业潮也确实存在。许多企业为了降本增效，一个人要同时承担2-3个人的工作量，成了不少职场人的日常写照。周末刚跟一个朋友吃饭，4月底的时候，他在上一个公司全部门被裁掉，大家都意想不到，但是也没有办法，只能拿着赔偿走人。6月份找到了新的工作，但没想到又跳进了另一个火坑。进入公司1周之后就开始连续加班，最晚的一次加到凌晨12点。周末呢也被工作占据了，然后还要被领导 PUA， 暗示他还在试用期，不应该提交加班申请，想让他无偿加班。而就在上一周，他们公司的另一个板块还一下子裁掉了几个人。所以说，现在广东的工作环境都已经这么离谱了吗？但是很多的打工人只能默默的苟着，毕竟现在能有一份按时发工资的工作真的不容易。有网友表示，如今行情不景气，骑驴找马成了很多打工人的常态。我们可以看到，市中心写字楼依旧是灯火通明，可里面的人呢，早已经换了一茬又一茬。地铁和公交在早峰依旧是拥挤，但是却没有多少人敢轻易辞职。城中村的房租依然在上涨，可打工人的工资却是越来越难涨。现实太残酷了，有的网友甚至还认为去广东找工作就是自寻死路。还没有找到工作的，可能你听完我说的话，可能你就不焦虑了。已沟通8357，已投简历512份，今年已经过半了，仍然还没有找到工作，躺在出租屋，而且我现在住的房子是2000一个月哦。我大学学的是电子商务，我出来之后一直都是做的电商，出来的时候做了1年多的直播，然后又做过外贸，我又做过 TK， 我又做过小红书，而且我还做过美克多。我的西班牙语是 B2 的一个等级，会 Photoshop， 会 AI 软件，会剪辑软件，会拍视频，会拍各种各样的图片。然后呢，仍然还是没有工作，不理解，
其实我要的工资也不高，我就希望能够找到一份TK 的运营，然后薪资在6000到7000这样子，真的很难找。这是广东深圳街头的一幕，这些露宿街头的人都曾经是怀揣着梦想来到这里的打工者，可谁能够想到，最后却变成了人们口中的大神，只靠打零工来填饱肚子。真心不建议没有工作的你来广州打工，因为在这里阳光是需要收费的，这才是我们普通人住的地方，阴暗潮湿，即使是烈日当头的下午，握手楼却显得如此的压抑，就是你很难去想象这是白天。你去租房子总想要采光好一些的，但是房东一句你早出晚归要阳光干嘛，真的是直插你的心窝子。网友说，他对广州最深刻的印象记忆就是每天上班路上那短短几分钟的免费阳光。白天他在天河的写字楼里奔忙，晚上则回到潮湿阴暗的城中村，躺在那张小床上，空气里满是闷热与霉味儿，让人觉得几乎是喘不过气来。还有广州的地铁，每一个在这里的漂泊过的人都对死亡3号线很熟悉。用一句话来概括他的日常呢，差点没挤进去，差点出不来。有网友说，很多在广州工作的白领，他们一天几乎被工作填满了。早上6点起床，挤地铁1个小时，到公司后边吃早餐边处理邮件，午休只有20分钟，边吃外卖边改文档，下班开会到晚上8点，假装自愿加班，回到家已是精疲力尽，晚上刷手机看裸辞攻略，第二天又重复同样的生活。为什么不离开？因为不甘心，也因为回不去。老家工资可能只有3000块，根本无法偿还1线城市的房贷。同时呢，人们总想着再坚持一下，也许下一次晋升就能够改善生活。现实却是，无论是3、4千还是5、6千的工资，都成为了很多人的底线。高薪岗位通常伴随着高强度和频繁的加班，而不加班的岗位工资普遍低到让人难以维持家庭开支。与此同时，房租、教育、医疗、子女抚养成本持续上涨，使得普通家庭即使极度节省，也难以存下一笔积蓄。在这样的环境之下，很多人开始重新定义成功。买不起房不再是耻辱，他们明白了，北上广深不会因为任何人的离开而停摆，但人的生命和健康是有限的。如果这座城市不能提供想要的生活质量，选择离开并不是失败，而是一种清醒。每个人都有权利追求更合理、更可持续的生活方式，而不是成为高薪之下负重前行的牛马。好的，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请您记得点赞、订阅、留言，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感谢您的支持，我是美玲，我们下期节目再见。